哎呀，那这样吧，孩子们都挺好，孩子们咱走来走。不是，干啥？今天咱就把定情饭吃了呗。不吃啥定情饭呢？他吃啥定情饭呢？是啊，今天日子就挺好，外边是个大晴天啊，走吧。行，那个对，也是得吃定情饭是吧？那个，那咱都自己家人，就别到外边去吃了，搁家里边混那口得了，行不行？搁家吃也行。那个昨天我家煎那饺子，我给你塔一下啊。塔，是塔啊。哎，这么孩子们，哎呀，爸，嗯，小米粒儿是不挺好的？带劲。哎呀，那个彪叔啊，哎，这个饺子塔完了，就是有点凉，没事，能吃，没事，行，太认吃了。爸，你是搁哪回来的呀？上海飞回来的。搁上海飞回来的？嗯，我感觉你怎么像从上海沿着铁道走回来的呢？饿这样吗？这是什么啊？这是你的定心饭，能一样吗？我判这天判多少啊？是啊，爸，那就对了。爸，咱是不是到下一环节了？行了，饭我也吃了，这就是定心饭啊。那小米啊，你看你跟我儿子倩倩，你俩打小一起长大，这就是青梅竹马。但是我儿子王小倩吧，很多优点，这些都非我。虽然他这么多的优点，这么优秀啊，但是礼数咱不能少啊。那个二米啊，啊，你现在就是家长，你看看我们拿多少钱礼金合适。啥礼金？不要太早了，这早什么早？这不早什么早啊？啊，既然你们都没有意见，等一下，我属虎，我家的事我做主，这20000块钱改口叫爸。啥叫啥？爸。哎，好孩子。行，这事就这么定啊。那是啥？户口本在这儿，走吧，咱们仨。哎呀，不是，等。不行，这绝对不行。咋就不行啊？我们现在去登记，一会儿我们就登机，回头我们三个人一起去上海，勇闯天涯。停！爸，干啥呀？抢亲呢？